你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第5天的学习。跟你说啊，今天可是个大日子，算是一个重要的里程碑了。因为这是咱们第1周基础训练的最后一课，学完今天这个，你的自动化入门工具箱就算是真正配齐了。嘿，还记得昨天我们聊的吗？我们学会了用那个超酷的如果节点，让工作流一下子就智能起来，能像走到岔路口一样，自己判断该走哪条路。但问题也来了，走完各自的路，然后呢？总不能就这么分道扬镳了吧？没错，咱们现在就好像站在一个自动化的十字路口。昨天我们是成功的把数据分成了 VIP 和普通用户2条道，但你想啊，如果就让他们这么各走各的，那很快就会出问题的，会变得特别乱。来，你看这个对比就特别清楚了。比如说，我们最后都想把这2拨人的数据归档到同一个表格里，那怎么办？难道说我得在 VIP 这条路后面加一个存档节点，然后在普丰用户那条路后面再加一个一模一样的存档节点？也不是不行，但这也太笨了吧。不仅你现在搭着费劲，你想想以后万一要改点东西，不是得改2遍吗？这完全不符合我们搞自动化的精神嘛。我们是要偷懒，要高效。那么聪明的办法到底是什么呢？答案很简单，就是让分开的溪流重新汇合到一起。所以今天的主角它来了，它就是 merge 节点，也就是合并节点。所以你看，这个 merge 节点的核心作用，说白了就2字：集合。它就像一个集合点，不管数据刚刚是从 VIP 通道过来的，还是从普通用户通道过来的，到我这儿都得停一下，然后重新排成一对，手拉手一起往下走，去进行下一步操作。我个人真的超喜欢这个比喻，特别形象。你就把整个工作流想成是一条大河，昨天的if node 节点呢，就是河中间的一座小岛，它把水流分成了2股。那我们今天学的这个 merge 节点，它就是小岛的尽头那个汇合点，它的任务就是把那2股分开的水流重新变成一条大河，然后继续往前奔腾。这么一想，是不是一下就懂了？好了，概念咱们清楚了，那就别光说不练，我们马上动手试试。你放心，操作起来超级简单，我保证5步之内绝对搞定。好，我们来看具体怎么做。第1步，那肯定就是先在画布上加一个 merge 节点嘛，这很简单。然后是第2步和第3步，这是关键的连线动作，把你那2条分支，就是 VIP 和普通用户的终点，分别拖到这个新节点的2个输入口上。接着第4步，这是最重要的一步，你可得看仔细了。双击打开这个节点，在设置里找到模式，然后从下拉菜单里选那个叫 append 的模式，中文意思就是追加。做完这些就可以到第5步了，点一下运行去测试一下，然后你就会神奇的发现，哇，不管是从哪条路来的数据，现在都整整齐齐的汇合到一起了。当然了，任何一个好用的工具刚上手的时候都难免会踩到一些小坑，不过你别怕，我们早就帮你总结好了，今天就给你一些专家提示，让你从一开始就能完美的避开这些陷阱。其实呢，新手最常犯的错误就2个，你只要记住这2点，我跟你说啊，你绝对能领先90%的初学者。第1个坑就是模式选错。你看啊，这个 merge 节点其实功能挺多的，有什么按键合并啊之类的，但对我们现在这种只是单纯的分叉再合拢的场景来说，你根本用不着那些复杂的，我们就需要一个最简单的功能，就是排队。而这个 append 模式干的就是这个活儿，它的意思就是来一个我接一个，谁也别插队。你要是手痒选了别的，很可能就会发现数据莫名其妙的丢了，或者直接报错。所以记住，新手阶段认准 append 锁死它。好，第2个错误，与其说是技术错误，不如说是一种思维上的误区。就是有的人呢，他忘了我们为什么要合并，他会在2条分支后面分别加2个一模一样的节点，比如都加一个发送通知，这样能跑吗？能，但是这就完全违背了我们自动化的初衷。你一定要记住这个不重复原则。你想想，以后你要改通知内容，是不是得改2次？多麻烦！所以正确的思路永远是先合并再处理，这才是既优雅又高效的活法。好了，
学到这里，我必须得郑重地跟你说一声，恭喜你！随着 Merge 节点这个最后一块拼图的加入，你为第一周学习准备的这个自动化基础工具箱，到今天就算是正式装备齐全了。那么这个工具箱里都有啥宝贝呢？我们来盘点一下。这周你已经完全掌握了自动化里最核心的4大金刚，有负责开始的触发器，有负责干活的设置捏接，有负责动脑子的如果捏接，还有今天这个负责搭骨架的合并捏接。别小看这4样东西，有了它们，你其实已经能搭建出各种逻辑严密、功能强大的自动化小工具了。这可不只是我说的，也是专家们给你的肯定。你已经完成了从0到1最难的那个突破，一只脚已经稳稳地踏进了自动化的大门，真的为你自己鼓个掌吧。那么入门之后，下一步干嘛呢？下周咱们就要干一件更刺激的事了。我们要走出这个新手村，去连接真实的世界。我们会学习一个堪称大杀器的节点 ——HTTP Request 节点。有了它，你的自动化流程就能学会上网了，就能真正的把数据发送到飞书、钉钉，或者帮你自动填 online 表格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很期待？真正的挑战和乐趣才刚刚开始呢。这个周末好好休息，消化一下这周的知识。我们下周见。